如果上方谷的那场大雨没有降临，蜀汉的结局会不会改写？还记得小时候看《三国演义》，那时还不熟悉故事的结局和走向。当我看到司马懿被困在熊熊烈火之中时，内心激动不已，以为诸葛亮终于要成功了，甚至比丞相本人还要兴奋。然而转眼之间，天空突然降下大雨，火势被瞬间浇灭。那一刻，我仿佛被晴天霹雳击中，大脑一片空白，整个人都懵了。长大后回想起来，才明白那种感觉就是心碎。上方谷的雨，至今仍是许多人心中的意难平，不仅浇灭了大火，也浇灭了无数人心中对蜀汉复兴的希望。如果没有这场大雨，或许丞相匡扶汉室的梦想早就实现了吧。